当得知被无罪释放的那一刻，他彻底绝望了。走出审讯室后，他突然抢过警察的配枪，然后毫不犹豫地对自己扣动了扳机。万幸的是，手枪的保险并没有打开，在众人的合力抢救下，他最终活了下来。然而，一颗名为绝望的子弹早已经击穿了他的心脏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会让他做出这样过激的反应？故事还要从那天他对孩子戏谑的话讲起。那天，他对着6个月大的儿子说：“如果没有你们姐弟3个，我就可以跟好友肆无忌惮地玩耍了。”没想到一语成谶，昨晚李在家中与朋友一起喝酒玩闹，一直持续到凌晨2点还未散场，这严重影响到了孩子们的休息。妻子忍无可忍，下楼大骂着让他们滚蛋。在送走这群狐朋狗友之后，李却因为没有尽兴，又独自出门购买啤酒。在超市，他还顺手给儿子买了尿不湿。然而等他回来时，家里已经火光冲天。被救出的妻子想要返回去救孩子，却被消防员强行拉了回来。最终3个孩子全都葬身火海。李就像是个局外人一样，呆呆地愣在那里一动不动，眼睁睁地看着眼前发生的一切。直到次日的天亮，被救出的3个孩子已经烧成了焦炭。悲伤过度的妻子被送上了救护车，他才意识到是自己的行为酿成了大错。就在出发买酒前，为了能让家里的妻子和孩子暖和一点，他还在壁炉里添加了2根柴火。或许是被酒精麻痹了神经，他竟然忘记将壁炉的防火板放回去，最终导致燃烧的木柴掉到了地板上。孩子的离世让夫妻2人受到了重创，他们的感情也随着这场大火破裂。来到警局的李本想承受法律的惩罚，然而却被告知这只是一场意外，没有放好防火板并不算是犯罪。面对这样的宣判结果，李反而感到更加的愧疚。可是死神并没有轻易剥夺他的生命，因为有些遗憾需要用自己的一生进行弥补。那件事后，李就离开了令他伤心的曼彻斯特，独自来到波士顿找了一份维修的工作。多年以后，生活慢慢恢复了平静。绝望的李几乎断掉了所有的社交，他的脸上再也看不到一丝的笑容。他每天机械地帮大爷修冰箱，帮行动不便的老奶奶修灯泡，帮单身的女孩疏通下水道。面对客户无休止的抱怨和刁难，李总是表情冷漠的回应：“我才不管你想干什么，我只想做好自己的工作。”失去孩子的阴霾早已在他的心底生根发芽，让他的心成为了一颗没有感情的石头，整天像个机器一样重复的工作，生活更是枯燥乏味且没有任何色彩。在酒吧面对女孩热情的搭讪，他也只是索然无味的进行回应，直到对方再也无话可说，悻悻地离开。他不愿开始尝试新的生活，始终停留在内心痛苦的记忆中，只愿选择用更糟糕的生活来麻痹自己。当他发现对面的男人总有意无意地看着自己，李断定他们是在讨论当年那场事故，于是二话不说走上前，哭哧就是2拳，接着再故意让对方暴揍自己。因为只有强烈的疼痛感才能让他意识到自己还活着。晚上，李跌跌撞撞回到了居住的地方，这是一间阴暗潮湿的地下室，仅有的窗户也被铁丝封锁，如同李被封闭起来的内心。只有在夜深人静的时候，他才会独自舔舐埋藏在记忆中的伤口。这样的生活持续过了很多年，本以为人生不会再有什么波澜，这天的一通电话却打破了原有的宁静，也对他之后的生活产生了巨大的改变。接到电话的李驱车1个半小时，又回到了曾经让他伤心的曼彻斯特。他的哥哥因为心脏骤停不幸离世，早已对生活麻木的李再次有了情绪波动。还记得当年哥哥查出患有心脏病时，就被宣判只剩下5到10年的寿命，但他万万没想到这一天来得如此之快。直到看见哥哥冰冷的尸体，他再也抑制不住内心的悲伤。曾经那个对自己充满热情的老大哥，已经再也没有了任何温度。上天又一次毫无征兆地带走了自己的挚爱情人，让李本就尘封的内心变得更加痛苦。他把头靠在哥哥的肩上就此告别，之后就要处理复杂的后事。哥哥的好友乔治主动留在医院善后，这样李就可以前往学校接自己的侄子帕特。路上，曼彻斯特的风景如画，但在李眼中看到的却是无尽的悲伤。几年前，自己有着幸福的家庭，有着深爱自己的妻子和可爱的孩子，有着像父亲一样无时无刻都在保护自己的哥哥。然而如今，所有的一切都已烟消云散。李不禁想起了多年前的某一个早晨，他与哥哥驾驶渔船带着帕特在海面航行。当帕特钓到一条大鱼后，海面上不断地回荡着3人爽朗的笑声。然而就是这样一个平常的早晨，已经成为了再也不复存在的奢望。多年未见，帕特已经成为了一个帅小伙。他和李有着一样的脾性，在球场上一言不合就与对手互相殴打，甚至还粗鲁地顶撞教练。不过这一切很快就得到了原谅，因为众人都看到了他久未谋面的叔叔。这就意味着帕特的父亲已经离世。这突如其来的噩耗让帕特难以接受，李让他自己决定是否要见父亲最后一面。帕特只是犹豫地说：“我也不知道。”最终他还是来到了停尸房，但也只是远远看了一眼就匆匆离去。晚上来到家后，帕特似乎还没有适应父亲的离世，叫来了自己的朋友们来家里做客。一开始众人都安慰着帕特，然而没过多久话题就转移到了电影上。
李则在一旁独自吃着披萨，看见侄子有朋友的陪伴，于是就上楼躺下休息。把男同学都送走以后，帕特请求李帮自己个忙，他想让女朋友留在家里过夜。如果对方的家长打电话询问，希望李能帮自己打个掩护，说女友是独自一人在楼下过夜就好，或许是为了让侄子减轻痛苦。李最终答应了下来，但当帕特询问是否要将父亲去世的消息告诉母亲时，李却斩钉截铁地拒绝了他。原来这一切都是有原因的。帕特的母亲不仅终日酗酒，脾气粗鲁，而且还非常的薄情。得知丈夫患有心脏病，正需要有人照顾的时候，她竟然直接一走了之，再也没有回来过。第二天早上，李在餐桌旁就开始联系殡仪馆，希望能尽快地处理好哥哥的后事，好让自己早点离开这个令他伤心的曼彻斯特。下午，他带着帕特来到事务所查收哥哥的遗嘱。然而让令他没想到的是，哥哥把名下的所有资产都留给了自己，包括侄子帕特的抚养权。回想起当年几人在船上快乐的时光，李的心中产生了些许触动，因为在他心中，帕特就是自己的儿子。然而很快他就否定了这个想法，曾经那些痛苦的回忆让他犹豫不决。几年前那场大火再次浮现眼前，孩子们的尸体历历在目。李一时间无法接受这样的遗嘱，因为他认为自己照顾不好任何人，更不配做侄子的监护人。但帕特的妈妈下落不明，自己也就成为了最好的人选。万分纠结的他决定先去处理哥哥留下的那艘渔船，因为船的引擎已经老化，随时都有可能报废。如果要留着的话，养护将是一笔不小的开支。李想让乔治帮忙处理掉这艘船，之后便带着帕特前往波士顿生活，但这遭到了帕特的坚决反对，因为这艘渔船伴随了他整个童年，也承载着许多与父亲美好的回忆。这时乔治说自己可以暂时帮忙打理这艘船。听到这句话的李突然话锋一转，我想你也可以暂时成为帕特的监护人。乔治顿时一脸懵逼，这行为也让帕特很费解。就算你不想当监护人，也用不着这样跟别人说话吧。实在不行，就让我的母亲来做我的监护人好了。可即使李再不愿意接受这份遗嘱，也不想让帕特回到那个不负责任的女人身边。李来到了殡仪馆，想要让哥哥尽早入土为安，却被告知由于土地太硬，只能等到来年春天。这就意味着期间哥哥的遗体只能放在冰柜中。帕特得知后表示非常的不理解，可这是父亲去世前自己选好的目的，一切只能听从殡仪馆的安排。对此，叔侄二人又在冷冽的寒风中争得面红耳赤，可再怎么争吵都无济于事，最终只能接受这样的结果。之后，帕特让李开车带自己去女朋友家，但让李大吃一惊的是，帕特口中的女友并不是上次留在家里过夜的那个女孩。可是他并没有说什么，只是隐约感觉帕特对于父亲的死并不关心。这天晚上，李接到了一个电话，原来是前妻得知了哥哥过世的消息，他对这件事表示非常遗憾，同时还希望能够过来参加葬礼。听到那个熟悉的声音，李一时竟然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虽然两人分开已久，但不管是以前或者现在，前妻一直是他心中最重要的人。两个人互相简单的寒暄，当得知前妻已经有了新的家庭并且怀孕后，李的心中顿时感到一股难以言喻的失落。可此时他也只能默默地祝福着前妻，随后急忙找了个借口挂断了电话。自从那场大火之后，他再也没有好受过，也或许只有他停留在原地无法释怀。哥哥的葬礼如期举行，前来吊唁的人络绎不绝，李满脸沉静地站在一边，像是在等待着某个人的到来。前妻终于出场，只不过身边还跟着一位陌生的男人。他上前给了李一个深情的拥抱，随后没有说一句话便转身离开了。这是两人时隔多年后的第一次见面，可这并没有打破李内心深处的枷锁，反而给他带来了更重的打击。原本空荡荡的房子变得熙熙攘攘，只有李躲在角落显得格格不入。当葬礼结束后，帕特想让自己的女同学前来过夜，但这一次李却拒绝了他的请求，因为此刻的他只想静静地待上一会儿。帕特只好放弃了这个想法，但内心不爽的他还是说出了自己的意见：我不会和你搬到波士顿，这里有我的2个女朋友，还有我的乐队和球队，我的一切都在这里，而你只是一个修理工，在哪里工作不一样呢？帕特的说辞非常具有说服力，但李不愿再与他进行争论，因为他知道作为孩子的帕特无法理解自己为何要离开这里。到了半夜，饥饿的帕特来到楼下寻找吃的，打开冰箱后，里边的冻肉洒了一地。他弯腰捡起一袋冻肉，像是突然想到了什么一样，慌忙起身后，头又不小心撞到了冰箱。顾不上疼痛的他疯狂地想要将冰箱关闭，然而尝试多次后始终没能如愿。这时他再也忍不住地哭出声来。楼上的李听到动静后慌忙下楼查看，他询问帕特怎么了，可他自己也说不出来，只是转身上楼将自己锁在房间，躺在床上情绪久久不能平复。李在房门外不停地询问，得到的却是帕特的吼叫 Fuck you。焦急的李只能一脚踹开房门，才得知帕特看到冻肉后想到了躺在冰棺中的父亲。之前一贯表现轻松的帕特，在这个晚上终于卸下了所有伪装。母爱的缺失让他经受了太多的委屈，
父亲病重又使他背负起巨大的压力。也正是在这一刻，少年丧父的悲痛才如洪水般袭来。李也终于明白，侄子并不是不在乎哥哥的离世，而是一直不敢接受这个事实。他不知道该说些什么话安慰，只能默默坐在一旁守护着侄子，直到他安静的睡下。这一晚的李却一夜未眠，一个新的计划在他的心里慢慢形成。次日早上，他告诉帕特，我们暂时就留在这里，等到放假了再去波士顿，这样就不会让你的生活一下子发生巨大变化。然而这并没有得到帕特的同意，当然最终的结果又是两人不欢而散。不管帕特同意与否，李都要先回去收拾东西，准备先搬到曼彻斯特再说，等到放假的时候再与帕特一起搬走。再次来到居住的地下室后，身后的窗户终于透进了些许光亮，李的生活似乎也开始有了些许转变。他简单的收拾着屋内的杂物，盯着眼前的家具，又陷入了回忆。当年哥哥来到这里看望他，想让他跟自己一起回去住，他怎么都不愿意。见房间中没有一件像样的家具，哥哥便买来了沙发、柜子，精心布置了一番，才让这里有了些家的样子。如今那个拼命想帮自己走出困境的哥哥，现在已经成为了冰冷的尸体。等回过神来，李盯着桌子上的3个相框，又被拉进了另一段残酷的回忆中。他小心翼翼地将相框包裹好，返回曼彻斯特后，又将它们一一摆在桌上。再次来到这个既熟悉又陌生的地方，李的内心每分每秒都在痛苦地挣扎。望着窗外舒适的风景，心情却是跌落到了谷底。伤心往事不断在记忆中涌现，于是用一记重拳将窗户打碎。也许只有痛苦能让他短暂地忘记悲痛。这时电话铃声突然响起，对面竟然传来了帕特母亲的声音。李不喜欢这个抛家弃子的女人，于是什么也没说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当晚帕特就怒气冲冲地质问李，为什么不告诉我母亲来过电话？原来他一直都和母亲有着邮件来往。李只好给他解释，不告诉你是因为我不知道该怎么说。被挂断电话的母亲再次邮件联系了帕特，希望他能过去一起吃个饭，如果有可能的话，我们还能一起生活。帕特对叔叔说出了自己的想法，如果能跟母亲一起生活，我就不用离开这里了。李虽然否决了这个提议，但却答应了带他去见母亲的请求。再次回到曼彻斯特的李开始寻找工作，但去了许多家公司，询问了许多个朋友，到头来还是没人愿意要他。那场大火不仅烧毁了他的家庭，同时还烧毁了他的名声。尽管已经离开这里多年，但这座小镇对他的敌意仍像海风一样从四面八方吹来。行走在其中的李显得十分凄凉落寞。这天晚上，帕特又拉着李来到了女友家门口，他想给女友补充点生理课，但每次都被那家教严格的母亲打断。这次谎称女友的母亲对李有好感，希望他能过去帮忙拖住女友的母亲，这样自己才有足够的时间给女友上课。为了能得到侄子的好感，李答应了下来，随后便跟女友的母亲坐到了一起。然而面对女人的喋喋不休，他只会不知趣地蹦出1-2个单词，甚至是沉默地自顾自喝酒。这样尴尬的氛围持续半个小时后，女人终于耗尽了所有的热情，只能把注意力放到了孩子身上。听到母亲的敲门声，正准备战斗的帕特只好急忙穿上衣服。他给女友补课的尝试只能再次宣告失败了。回家的路上，帕特不停地抱怨着李，为什么你就不能像别人一样正常的交流呢？然而李就是这样，他的内心始终轻松不起来，更不会和别人相谈甚欢。自从那次大火之后，他好像再也没有笑过。次日，李带着帕特去找他的母亲，路上的帕特表现得既期待又紧张。他不知道那个曾经暴躁粗鲁的母亲是否有了变化。很快，车子来到了目的地。为了不打扰一家人相处的时间，李找了个借口转身离开了。多年未见的母子俩紧紧相拥，母亲看起来改变了许多，也和一个看着面善的男人组建了新家庭。餐桌上，帕特主动问道需不需要帮忙，母亲反复地强调在这里不用客气，却不知自己的语气反而更加疏远和客气。大概是不知道怎样面对这样的局面，母亲很快就躲进了厨房，随后男人也跟了进去，只留下帕特一人尴尬地坐在那里。突如其来的变化让他们都不适应，帕特并没有感受到母子重逢的喜悦，更多的是不知所措与迷茫。这次的见面就这样在尴尬中结束了。回家的路上，帕特一直沉默不语，反倒是李主动安慰他说，你母亲已经成功戒掉了酒瘾，也不再疯疯癫癫，至少看起来比以前好多了，而且这个新家庭条件看起来不错。这让帕特认为李是为了抛弃他，想要把他推给自己的母亲。然而李并没有这个意思，因为在他的心中还是对那个抛弃哥哥的女人只有一件。到家后，帕特收到了一封邮件，是母亲的男友发来的一篇劝退信，大致内容是不要再打扰你的母亲，因为她还没有做好接受你的准备。看到帕特心事重重的样子，李用尽办法的想要让他开心，但此时的帕特却心如死灰。他不想见自己的朋友，也不想和女友进行约会，直到看见李盯着父亲收藏的猎枪，他才满脸疑惑地问道，你是要杀了我，还是打算自杀？然而他不知道的是，此刻李的脑中已经冒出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如果卖掉这些枪，就足够我们买一个全新的渔船引擎了。听到后的帕特终于露出了一丝笑容，因为他知道叔叔已经开始妥协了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
李并没有真的想要卖掉这艘带着记忆的渔船。就这样，他们给渔船换上了一个健康的心脏。帕特也很快就学会了开船的本领。又是一个阳光明媚的下午，在这艘载满记忆的渔船上，叔侄二人仿佛回到了几年前，只不过这次是帕特带着女友在开船，两人在船头时不时的卿卿我我。看着开心快乐的两人，坐在船尾的李脸上终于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在将帕特和他的女友送到家后，李故意找了个借口离开，他要给这对年轻人制造独处的时光，完成他们尚未完成的生理课程。然而他怎么也没料到，这一个选择却让自己意外遇见了前妻。这个世界总有些惊奇的际遇，在一个路口转角处，两人正面相撞。此时前妻已经生下了孩子，他大方地向李介绍着这个新生命。然而李并没有做好面对这一切的准备，他下意识地找个借口想要离开，但前妻却要求两人多聊一会儿。原来之前的两个人并不是和平分手，同时失去3个孩子，使前妻的内心剧痛无比，让他曾经对李说出了很多过分的话。但此时的他自己早已从悲痛中走出，而李却过着如此糟糕的生活，内心的自责顿时如洪水般泛滥。他终于忍不住哭出声：“我知道我说过的话伤害到了你，但你也不必为此意志消沉。我来这里只是想告诉你，我错了，而且我真的很爱你。”李尽力地控制着自己的情绪，磕磕绊绊地回应着前妻的问题：“你没有错，这些都没有什么。对不起，我想我该走了。” I'm just sorry. I can't. 直到现在，李依然在逃避那些所有能原谅自己的机会。李带着百感交集的心情来到酒吧，试图用酒精麻痹自己的思绪。这时，一个壮汉不小心碰了他一下，在听到对方的道歉后，李突然挥拳就打了过去。这一行为马上引来了无数人的殴打。或许此刻接受暴揍也是一种排解的方式。还好此时乔治及时赶来制止。等到醒来时，李发现自己正躺在乔治的家中，他不愿意再麻烦任何人，转身留下钱就准备离开。而乔治的妻子贴心端来的一杯热咖啡，彻底击溃了他内心的最后一道防线。他埋在嫂子的怀里放声大哭。这一刻，所有的委屈与痛苦都得到了释放。帕特将李带回了家，看着躺在沙发上失魂落魄的叔叔，还有摆放在房间中的3个相框，他才终于理解了这个男人的内心。也就是从这一刻起，他决定一切都听从叔叔的安排。在沙发上昏睡的李朦胧中听到了女儿的声音，睁眼后看见2个女儿正坐在自己身边，还问爸爸有没有看到自己身上的火。还没等李来得及说些什么，一阵刺耳的警报声将他拉回现实。此刻屋子内已经浓烟滚滚，李放在灶台上的酱汁已经烧焦，如果没及时制止，可能又是一场大火。火、浓烟与楼上的孩子，这一切又让他想起了当年的悲剧，也让他意识到自己不配照顾任何人。李连夜驱车赶到乔治家中，将最近发生的一切都告诉了乔治，接着把哥哥留下的所有遗产交给了他，并请求他能收养帕特。回到家后，李将自己的最终计划告诉帕特，等到7月份后，我会前往波士顿，而你可以选择不去，因为乔治叔叔愿意抚养你。等到你成年后，房子和渔船都将会是你的私人财产，未来的一切都将由你自己选择。帕特终于得到了自己追求的自由，不用再去他不喜欢的波士顿。但此时的他不明白为何叔叔一定要离开。面对帕特带着哭声的询问，李只是带着歉意的不断重复着：“我做不到，我不能与自己的内心和解。”说罢，走上前轻轻抱住帕特。这一刻，叔侄二人彻底放下了心中的芥蒂，他们终于走完了这个摩擦不断却又各自相伴的冬天。转眼间，几个月过去了，地面上的积雪已经消融。不管上一年的冬天多么的残酷，春天还是义无反顾的到来了。李在曼彻斯特找到了工作，乔治也签订了收养帕特的协议，一切都在波澜不惊中发生着变化。土地终于变得松软。哥哥下葬那天，李静静地望着棺材，一言不发。在这尘埃落定的一刻，只需要安静地与往事挥手告别。结束这一切后，帕特也住进了乔治家。他问李什么时候离开，可是李却说等我在波士顿找到一个2室的房子再说，因为他想要给帕特留一个房间。2个人走在充满光亮的小路上，慢悠悠地边走边聊。李把一个捡到的小球丢给帕特，但帕特把球传过来时，他却没有接住。看到侄子跑去捡球，他只是淡淡地说了句：“别管他了。”这也意味着他的内心已经迈出了开始放下的第一步。他们一起走在海边，欣赏着风景如画的曼彻斯特，再次坐上了那艘载满珍贵回忆的渔船。不管李最终有没有打破心中的枷锁，至少在此时此刻，任何的不愉快都已然消散在了海风之中。海边的曼彻斯特是由肯尼斯·洛纳根执导，卡西·阿弗莱克和卢卡斯·赫奇斯主演，上映于2016年的美国家庭电影。海边的曼彻斯特没有浪漫，它不谈理想也不商业，而是一部讨论人生遗憾的严肃艺术。影片中的天空总是灰蒙蒙的，人与人之间的对白平淡且简洁，舒缓的配乐中透露着丝丝感伤。故事中似乎没有救赎，也没有解脱，
但这种遗憾恰恰正是本片最值得品味的地方，因为这才是大部分人的真实写照。他们跌倒后没有再爬起来，遗憾占据了人生的一半长度。李的过失固然难以宽恕，可回忆已是对他最严厉的惩罚。自毁的人生不能令他获得半分救赎，反而被悔恨与负罪吞噬得更深。整部电影最压抑的地方不是放大了悲哀，而是将事实抽丝剥茧地给我们看。原片中导演并没有直接提起火灾一事，而是将其小心翼翼地藏了起来，然后通过正面描写里的琐碎日常，把火灾塞进了李闪回的思绪中。这样一来，直接增强了铺垫已久的压抑感。李也曾经尝试爆发过，他主动惹起事端，放声的嘶吼或者哭泣，试图挣脱自己被摧毁的生活，但最终发现一切都是徒劳。人向来无法自救，只能等时间给我们渐渐松绑。我们不会一直处在被摧毁的生活中，而是在完美与破碎之间共生，就如同曼彻斯特海边的浪潮，循环往复，永不停歇。影片主题沉重，却有暖意弥漫，快意和痛苦交织，这才是我们真实的人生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分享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点赞、评论和转发。我是鲨鱼，期待与您的下一次相遇。